Hello Hello， 我是木尼，将来推荐一款正在 Google Play 上测试，玩法相当新鲜特殊的游戏《吞吞龙大冒险》。我们将扮演龙骑士，与小黑龙一同作战，寻找各种龙族宝物。在战斗中还会出现影响战斗成败的随机 Buff 技能。游戏玩法非常简单，像是以前玩过的射飞机游戏，结合肉鸽、蜻蜓、吞子弹的综合玩法，就是《吞吞龙大冒险》喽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赶快来试玩吧，就直接开始了。一只一宝物与史莱姆。来咯，好，进来了。我们的主角呢，作为一个小黑龙，然后这里呢，告诉我们好一些剧情的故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一定是要来击破敌人了，来找这个龙族宝物。哦，他按一下的话会吸一下，哦，把当的子弹吸起来，反击，很酷哎。来，吸两发，反你两发。所以敌方如果越多子弹，我越强。来啊，再两发，四发，砰砰砰。我们要吸敌人的子弹，打的伤害比较高哎。这些的怪物都长得很可爱哦，张开嘴巴直接吸，用自己的子弹打他们。哦，出现了这种比较小只一点的，哦，吸着，而且我们不用马上放哎，我们可以等到他到我们位置再放掉，有没有？等他过来我们再炸他。来，你可以这样一直吸，这样，哦，张口张口关口这样。然后这里有开始出现了其他的技能呢，火之熔焰是不是可以增加火属性伤害？又可以选了，再选这个风之熔焰。哦，我们现在已经集了三个熔焰了，是不是？第三个雷之熔焰，这样呢我们就有三种属性的哎。那这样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出现了羁绊，每三发熔焰会发射一发强力的蓝色熔焰。好，那我们应该是等一下吸敌方的子弹就会有特殊的蓝色熔焰吧？我们来试试看。来，有三发了，哇，真的有一个蓝色的。那这里出现的第一个龙族宝物，有这么简单吗？啊，果然有这个史莱姆，他要把这个宝物吃掉，我们来击破这个史莱姆，对不对？他是 boss， OK， 那我们现在呢就来打这个 boss 吧，看看这个史莱姆强不强。来，一开始的普通攻击有点痒哎，不过对方放了很多这种子弹，我们去吸它。赶快，你赶快喷子弹，我全部吸起来。吸你二十发，全部打在他身上，超痛的。我们靠近他一点好了。哦，你赶快喷，你赶快喷，又吸你二十发。你最好是多丢一点，我就全部都扎在你身上。OK， 他要爆了，把他吃掉。OK， 直接把他吃掉了。史莱姆，再见。拿到他的龙族宝物了，遗落冠冕。然后我们刚才拿到的遗落冠冕，它是有效果的哦。在我们吞吞龙大冒险里面，任何的宝物都是非常的强力，都会有不同的属性加成哦。然后我们要收集宝物呢，最快的方法就是透过祈愿的方式来做抽取哦，这里就可以收集到很多不一样的宝物。有没有？这里我们收集到了一个紫色的哦，强力突袭，我们的终结技来了，强力突袭有没有很酷？所以这边的宝物可不光光只是面板的数值哦，它还会有终结技啊，以及幻化龙哦。然后这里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刚刚抽到的这个强力突袭给它装上去，有没有？现在就在使用中了。那在祈愿里面呢，有非常多种值得大家去抽哦。那其中呢，这超值特惠一定要去抽，因为它一定可以拿到史诗品质的宝物哦。哦，这里的话有史诗啊，卓越稀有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开抽吧，看看会抽到什么东西，保证会中哎。超级佛心的来了来了，来看看哦，抽到蛮多紫色的东西哦，看看我们的史诗的是什么，风之心，风之心，我们看看它的效果，旋转球伤害 2% 以及攻速加 9%， OK。 然后这里呢，我觉得这个 SSR 的电翼幻化龙很帅耶，那它只要有抽到这个宝物古战场断枪就可以取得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抽吧。OK， 抽到了古战场弹枪，哦，这样就解锁了金色流星电翼哦，这个看起来超强的幻化龙。然后我们抽到它之后，就回到养成这里哦，幻化，哦，记得找到刚刚你抽到的这里哦，有个启动条件。好，哦，这里呢，我们刚才古战场弹枪抽到了，就可以来启动它了。哦，再启动一次，幻化形态。金色流星电翼超帅的。那它的面板呢，效果也是非常特殊哦。那在我们吞龙大冒险里面，超多的这种幻化龙，那你只要去收集它相对应的宝物，就可以去检索它的幻化形态哦，很酷啊。每一只的话都各有特色，既可爱呢又奇幻。那我们这里呢，就看一下我们的金色流星电翼吧。那技能的话，就是有一些增加伤害啊、攻速的哦，以及它的这个资讯的地方也有这种被动技能哦，都是属于这种雷属性的技能啊，就还算是相当的强力。而且我们的龙呢，还去给它做升级的动作，进化到出龙右阶了。来了，它充满力量，哇！我
们的龙又更猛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呢就用秘境来玩吧，远古秘境。然后来了来了，我们的新的幻化龙哦，这里可以选好多东西哦。我们要选这种金色的，感觉是超强的，可以选三个。好，那我们再选个爆伤提升 ，OK， 选三个了。来喽，我们的龙，哦，它这看起来好强哦，砰砰砰，哇！哦，又可以选了，又可以选三个了，哇！武器击杀分裂，这感觉太酷了吧！来，暴率提升，攻速提升，来了，这个斗篷怪物，吸引的所有子弹，哈哈哈！哦，要闪一下，要闪一下，把子弹都吸起来，越多子弹越好，我就是靠你们的子弹在反击的，快快，怪物们赶快丢子弹，来，全部吸起来，反击。哦，很特别，这款游戏居然可以把人家的子弹吃掉，然后再反击他们。平常我们遇到这些子弹都要跑掉了。我们左下角的终结技好了，赶快用一下。哇、大火球，伤很痛哎。来，快快，这个碗快爆了。吸引的所有子弹。要锁呀，要躲一下，躲一下，被插到。就完了，来25发，伤害超高，全部开启。这样玩起来打击感很好非常爽快。开了，终于爆了。然后各位，我刚要去解锁了另外一只我们的顿顿龙莱姆，它是毒元素的，它技能呢就是有这种毒属性的祝福啊，会做一个提升的动作，还有一些暴率的提升。它的这种祝福技啊，也是有这种冲击波伤害的增加。那我们现在赶快把它启动吧，你看它的这舌头很可爱来启动它吧。来了，新的幻化形态。顿顿龙莱姆，我们把它做一个使用吧。哦，那我们这一次呢，用顿顿龙来玩秘境里面的遗落战场啊。我们的顿顿龙不知道行不行？还看得到它的这个舌头在甩来甩去，好可爱哦。来了，一开始可以选三个祝福，来，我们就选推荐的，还有这个冲击波，出现了，这个好大只哦，我们普通打都一而已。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快快快，反击它！漂亮啦，我们的顿顿龙。好啦，那最后做个小小总结吧，那就是《吞吞龙大冒险》慕尼玩起来觉得相当好玩，很适合大家前来游玩哦。我个人很喜欢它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的射击感非常舒压，而且还能把敌方子弹吃掉，再来做反击，打起来爽度非常高。再来，游戏中还有随机技能的选取，所以能造就不同流派的玩法，玩起来可以说是相当有趣。那目前这款《吞吞龙大冒险》OBD 测试已经正式开启了，在我们这部影片下方就有连结可以下载喽，一起用怪物的子弹向他们加倍复仇吧！千万不要错过这款舒压疗愈的射击弹幕手游喽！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准备结束了，我是慕尼，我们下次见，大家拜拜。